虽然俄罗斯近几年来发展的不是很好，但是其军事力量却是无比强大。在苏联解体以后，俄罗斯在世界上的势力范围大大的收缩，军事影响力也大大的减小。但是自从普京当选为俄罗斯总统以来，俄罗斯不断的进行军事方面的改革，想要重塑曾经的大国形象。在叙内战的战场上，俄罗斯虽然助其打击了不少武装力量，但是似乎并没有完全的大展拳脚。前段时间叙利亚战争遭到空袭，主要因法美三个国家引起的。一直以来，俄罗斯与北约的关系都不乐观，尤其是与北约内的美国有着日益激化的冲突。随着美国在地中海区域的打击导弹部署的完成，俄罗斯在叙利亚境内的军事力量受到了越来越大的威胁，导致其在战争中的施展有很大的约束性。虽然美国目前并没有针对俄罗斯采取任何的军事打击行动，但是现在所做的军事部署完全是为了对俄罗斯进行打压而进行的。近日，据相关媒体报道，俄罗斯的后花园黑海突然出现数十艘的北约舰艇，而北约以美国为首，此次北约能够如此组织大规模的行动，无疑是美国在向俄罗斯进行挑衅。面对如此大规模的军事行动，普京淡定地回应，为了对俄罗斯造成压力，数十艘舰艇逐渐地逼近黑海领域。在如此急迫的情况下，俄罗斯的数十架战斗机及导弹迅速布置到位，普京对对方进行喊话，强烈要求对方迅速出俄罗斯领域，否则战火将会迅速将其烧毁。俄罗斯对美国的霸权行为都感到不满，但是与美国不同的是，俄罗斯能够对于美军的挑衅给予正面回击。反观美国，总是在背后耍心机，不断的对俄罗斯造成压力。